气象局在下午2点半的时候解除第9号台风泥沙台风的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，不过持续发布第10号台风海棠台风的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第9号台风的暴风圈已经缩小，所以它不再影响我们。我们现在来看看现在会影响的第10号台风。目前第10号台风的位置在鹅銮鼻西南西方大约80公里的海面上，还是预估它会往我们的方向接近。它的暴风圈在中午以后已经开始影响到南方的陆地，恒春已经测到9级的强阵风，而且随着它的外围环流以及环流本身断断续续的移进，在屏东、高雄、台东、花莲已经出现时雨量到10几到20几毫米的降雨了。我们持续针对整个台湾附近海域和巴士海峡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而说到了这一次